铁线菜，茎、草本高30到50公分，有时高可达1公尺。叶互生，椭圆形、椭圆状披针形或鳞状卵形，叶缘有锯齿，表里两面散生绒毛绒，叶脉于表面凹下而于背面隆起，叶柄长2到4公分，略有柔毛。花小单性，穗状花序，雌雄花生长于同一花序，2片3枚，软形，边缘有毛绒，子房有柔毛，花柱短，长0.3到0.4公分，边缘撕裂状，果实硕果三棱形，有柔毛。特性，花药长椭圆形，弯曲状，无花盘及退化子房，包片为肾形，先端锐尖，子房有柔毛，花柱短，边缘撕裂状，硕果为三棱形，有柔毛。